可是万仙盟主泽雪对你实在太重要了。没有什么比你更重要。那你为什么一直不理我，还对我冷脸？我以为你讨厌我，我不敢打扰你。谁能想到会有你这样的人啊？无论我做了什么，如何伤了你，你都一直在我身后。因为你是我妹妹，晚风卷起落叶，堆积在心头，想不通，吹不走。我将覆水手，等一下。以前你说妹妹能助你练成守护之心，这次就让我也起点作用吧。把世界穿透，爱已枯，心不朽，爱恨藏胸口，回忆放身后，雨一定要一起出去。可否弃却人生路与君游，这次同生共死，谁也不许少女。都罢休，狂风巨浪里泛舟，携手同游春与秋。回首灯火阑珊处，与君我们大家一定要计划行事，切不可轻举妄动。